有很多女性朋友在生完宝宝以后会有腰疼的情况，很多人以为是自己在怀孕的时候肚子太大而造成的，其实不然，是因为你经常母乳和长时间抱宝宝造成的。教给大家一个动作，弯曲双膝躺到垫子上，将双手平举放到身体的侧方，然后膝盖弯曲，慢慢的向左向右，这样的一个动作来缓解你的腰痛。无论你是因为产后腰痛，还是你日常的情况腰很酸，或者是腰肌劳损，都可以去尝试。讲解瑜伽基础体式下潜式的动作练习，双手撑地，脚尖点地，呼气抬臀部向上，注意让自己的尾骨到背部到肩肘到你的指尖在一条直线上，如果感觉到大腿后侧拉伸感很大，那么可以微微弯曲双膝，眼睛看你的脚踝处，保持3到5个呼吸，肩膀要向上推而不是堆进去，推起来，保持3到5个呼吸，然后将双膝落地，身体向前，臀部再向后，放松。给大家示范瑜伽基础体式新月式，可以改善腿部的形态。跪坐到这里，膝盖脚尖点地，然后向前一条腿，可以先迈你的左脚，后膝盖向后一点点，将重心尽量放到前腿之上，让你的膝盖垂直于地面，让整个腿部后侧和后腿的前侧得到拉伸，脊柱向上延展，吸气双手向上，不要过分的向后弯腰，随着脊柱的方向向上延展，肩膀放松，保持3到5个呼吸即可，然后可以换到另一侧。教给大家一个动作，改善副乳、改善麒麟臂的动作，双手交叉，手臂交缠，可以将双手的掌心相对，也可以握住你另一只手的手腕，慢慢的吸气，脊柱延展，将你的双肩放松，呼气的时候收腹部，收尾骨向内，双手向前，呼气，吸气，脊柱延展，手臂向回向上，慢慢呼气，收尾骨，弓背，收腹部向回，肩膀不要向前缩，而是向后，再吸，